这可能就是小家伙会哭的原因。宝宝喝完奶之后要帮他拍背。哦，看看他过来，小家伙。以前我妈为了让我打嗝，总是帮我拍背，像这样，上拍下面拍拍，然后中间拍拍，上拍下面拍拍，然后中间拍拍。我们一起帮高飞宝宝拍背，上拍下面拍拍，然后中间拍拍。天哪！皮特，谢谢你的帮忙，也谢谢你们。